我叫板娘小薇，一名幸存者。五一假期结束了，我胡汉威又回来了。说实话呀，没事出去走走看看，吃吃喝喝玩玩还是挺好的嘛。其实我真的不想断更来着，可条件它不允许啊。你看啊，假期里天气又好，对吧？人多啊，又热闹，对吧？还有各式各样的美食，你们说能让人不流连忘返吗？这总比把钱刻在这没钱之后里要好多了吧，你们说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为了庆祝自己回归，我打算先来他一波五连抽再说。说不定借着这个机会可以转转运，抽个典藏什么的出来，岂不是美滋滋？不过事实证明，现实他依然毫不留情，啪啪打我脸了。出了俩暴徒，俩 MP5 涂装是个什么鬼？我这非洲户口是雷打不动了吗？还有啊，话说这官方现在圈钱是一套一套的呀，看看看看，这不全新的砍价礼包也上线了，六高分子和薄膜，还有护目和陶瓷，砍完价只要500小太阳，你敢信 ？What？ 说实话，我本来是不想买的，可算下来还是挺划算的。可能对于老区玩家来说不值钱，但你们要知道啊，新区 M4 都还没出啊，以后这陶瓷和护目肯定能卖上价格的，绝对保值，所以我才买的。不过这个什么钢铁入侵的活动就有点过分了，不是让捐这就是让捐那，哎，你说气不气？话说我自己都还不知道去哪儿弄半成品和新币呢，让我捐给你，想多了吧你？还有中午这个支援营地的活动，你妹的，放几个免费弹药箱能死啊？虽说是能在帝国飞机和坦克身上刷点熟练度是不错，可这耐久逼逼往下掉啊，你们说这谁扛得住啊？而且最后的奖励就给500金条，你敢信？说实话，这个奖励都不够我个弹药箱的钱啊，所以小伙伴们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打个10000的伤害就可以走人了，除非你想要熟练度，否则的话绝对血亏啊。而且要想刷熟练度的话，不如去几张地图上找定位轰炸器，清完周边的帝国士兵之后拿把590安稳的刷去吧，绝对比刷任何东西都划算，几十万随便刷，而且不用担心被攻击。哎，总的来说吧，这些活动还是毫无意义啊，我还是赶紧去干日常任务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